这次的血石怎么这么少？是陈靖管束不力，还是你们这群奴隶偷懒呢？我们怎么可能偷懒呢？可能是这次开了新的矿洞，没想到血石的量不多，所以就少了一些。就那么点血石，还值得用三艘矿船运吗？难道你们还带了东西？我们怎么可能带东西呢？您这说的。 去告诉陈静，开采血石不可延误，下次若是还这么少，就不用来了。不会有下次了。今天检查怎么花了这么长时间？ 我还以为我在隔间放的迷踪珊瑚失效被他们发现了大家的气息了呢。没有失效，幸亏你提前想到，否则我们这第一关已经是一场恶仗了。贝儿，你在海边救了阿狗的事情，他都告诉我了，谢谢你救了他。 不用谢。阿狗，你是指武庚吗？为什么你称呼武庚和大家不一样呢？我们认识的时候他就叫阿狗了，就算他变得再英雄，在我心里他依然是阿狗。就是说，互相喜欢的人会有专门的称呼？应该会吧，我也不太清楚。 那我问一个你清楚的问题，你喜欢武庚是什么感觉啊？那你知道什么是喜欢吗？当然知道啦。母亲曾经告诉过我，如果我在整片海里能够第一眼认出那个人，会想把海底最美丽的珍珠和珊瑚采给他，会想唱最美丽的空灵之音给他，那应该就是喜欢。 你母亲说的对，那你遇到那个人了吗？应该是遇到了。第一次听到他的心跳声，我才发现，那是比空灵之音更美的声音。真的吗？那个人是谁？我好好奇啊。就是武庚啊。白菜，你喜欢武庚也是这样的吗？不想看到他忧伤。 只想看他每天都开心，凡是他想做的，你都想帮他完成。贝尔，喜欢一个人是这种感觉，但是呢，要两个人心心相印，你喜欢他，他也喜欢你，你们才可以在一起。但如果你喜欢的人他已经有了爱人，你们是不可以在一起的。 神域的第一关，便是蛟石诀。我们还。
海灵族的守卫在这要上船检查，只要能隐藏过去，再往前的迷失藏海就能平安通过。十万年来一直都是海灵族守卫在这儿，除了运矿船，从来没有任何船只能够突破。但这次我们有贝尔在，应该可以蒙混过关。我一定会尽量帮大家的，我有信心。好，如果说迷失藏海只是小菜，海上遗迹就是大肉了。神族一定会倾尽精兵强将在这儿严防死守。到时免不了一场恶战。既然来了，就不会怕恶战。神族的将士虽然厉害，但妖族的将士个个骁勇善战。这儿便是神域禁地黑龙所在。十万年了，他一直沉睡在这天之墓中，没有大事才会醒来。黑龙是神族有史以来最强战士，任何人在他面前都会不由自主感到恐惧。他杀了我们的大王，屠杀我们的百姓，就算他再强大，我们也要誓死为死去的人们报仇。迷失藏海是我们的第一关，到时候所有人必须躲在血石仓的隔间里，再留出一些人手和我一起假扮奴隶。一旦海灵族上船搜查，发生任何的意外也好应对。好，